现在魔界是真的穷啊，穷得连魔宫门口的看门石狮子，上个月都跑了一只。原来穷到一定地步，就连石狮子都会离家出走。你看这魔宫，上次下雨，还是我拿王座接的水。上个月你还抠了一颗夜珍珠换粮嘞。那叫资源合理调配。你再看你哥，108岁了，还得天天带队去挖矿，补贴家用。爹，你就直说咱们养不起妹妹了，想把她送到娘那儿打秋风。闭嘴！什么叫打秋风？这叫亲情探访。探访的时候顺便借零食，那叫跨界亲情的温暖传递。哦，俺懂了，就是好听点的要饭。我叫扶贫，魔君之女。今天我被我那便宜爹正式退货了。爹呀，我昨天只吃了2碗糊糊，1个幽冥果，半块风干肉而已。平儿啊，不是爹不想养你，那是咋嘞？是咱之前攻打修仙界打输了，赔款赔的裤衩都快当了。现在魔界是真的穷啊，穷得连魔宫门口的看门石狮子，上个月都跑了一只。原来穷到一定地步，就连石狮子都会离家出走。你看这魔宫，上次下雨，还是我拿王座接的水。上个月你还抠了一颗夜珍珠换粮嘞。那叫资源合理调配。你再看你哥，108岁了，还得天天带队去挖矿，补贴家用。爹，你就直说咱们养不起妹妹了，想把她送到娘那儿打秋风，铺垫那么多干嘛？闭嘴！什么叫打秋风？这叫亲情探访。探访的时候顺便借零食，那叫跨界亲情的温暖传递。哦，俺懂了，就是好听点的要饭。平儿，你去了他那儿，顿顿有灵米吃，天天有灵果啃，穿云锦法衣，睡暖玉床。那能咋不去嘞？他不敢，他怕娘揍他。上次他偷摸去青云宗山下，妈妈，夫君来了。不好！夏叔，你娘爱我不能自拔，打是亲，骂是爱，追着批是深情的另一种表达方式。那俺娘这深情听着怪疼嘞。平儿，这个爹得镇守魔界，魔界不可一日无君，就像茅厕不可一日无纸。那俺哥为啥不去？我倒想去，我去了谁搞魔界建设？你爹连施工图纸都看不懂。瞎说！我会写你娘的名字。中，俺明白了，俺爹是个文盲。中吧，俺去找娘，但俺有个条件。说，别说1个，100个都行。恁每天得想俺3回。平儿啊，爹会每天想你300次。300次太多嘞。他只是想你能从你娘那儿蹭多少灵芝。就你话多！这是魔界通行令，出了魔界记得收好，别让人看出来你是魔族。虽然你只有1半血统。中，俺藏好，谁问俺就说俺是路过的小孩。这个跟你娘，就说爹想她了。还有，魔界今年收成不好，问能不能借点零食。那俺路费嘞？3块下品零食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3块，爹，这够买啥嘞？如果不够花，就省着点花。俺突然明白啥叫父爱如山了，压得俺喘不过气来。路上小心，要有人欺负你，就跑快点，千万别硬拼。为啥？咱家现在赔不起医药费。中，俺记住了。小公主长大了，都会自己出门打秋风了。老魔，我好感动。能可别装了，昨儿偷吃俺幽冥果，俺还记着嘞。这味儿，魔君血脉错不了。那还等什么？撤！上次有个部长眼的咬了他哥一口，被魔君抓去当了3个月夜狐。有时候拼便是真重。俺爹教过俺一个简易避风诀，爬。别问，问就是穷人智慧。小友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俺爬
爬进来嘞！带带我！中，恁跟紧点，别叫风刮跑嘞！小友，你这法子真好用，省了我至少50块零食的防护服。这法子只能应急用哦，俺爹说了，老这么爬对腰拽不中。去哪儿啊，小鬼？修仙界。一个人？用什么付船税？这个中不中？幽冥铁玄矿还是最低品阶的，不够。不说俺是魔界小公主，俺就过不了河。过不了河，俺找不着娘。你也是从魔界逃难出来的吧？大叔，你咋知道嘞？魔界现在是真不行了，连这么小的崽儿都往外跑。小鬼，出了魔界千万别轻易暴露魔气。上来吧。中，谢谢叔。小心被那些修仙宗门的人抓去炼丹。中，俺晓得了，俺就当个普通小孩。谢谢，给恁小费。还挺讲究。俺爹穷归穷，礼序不能少嘞。俺的娘嘞，终于到了！哇！娘，我来啦！这坨墨是山，这坨波浪是河，这个圈圈叉叉又是啥？哎呦喂，这修仙界咋恁亮嘞？俺眼都快睁不开嘞！不跳，真不跳，能顶饿就中。臭东西，还想吓唬俺嘞！好，继续。俺爹这滑稽真是怪有想法嘞。原来穷这个东西还真会遗传嘞。行吧，继续。这地图不中，以后它唯一的用处就是应急擦屁股。大叔，青云宗咋走嘞？往东300里。姐姐，去青云宗还有多远呀？还有200里。爷爷，恁知道青梦宗主不？知道啊，修仙界第一美人嘛。小娃娃，你也追星？不中，俺追娘。俺一路问，一路走，饿了摘野果，渴了喝山泉，困了找树洞睡。好心人给吃的，大概一半看俺可爱，一半看俺可怜。哇，这宗门一看就老有钱嘞！俺来找俺娘，就是恁门宗主青梦。我们宗主青梦仙子是修仙界第一美人，每天来认亲的没有100也有80，女儿、儿子、8大姨，什么都有。俺有信，俺爹写给俺娘的信。亲爱的梦梦，魔界今年收成不好，借点零食。这诈骗手段也太直白了，还写平儿很乖，吃的不多，1天3顿糊糊就行。糊糊，我们宗主的孩子吃糊糊。俺真是他闺女。快走快走，下次编个好点的故事。这次看你年纪小，就不跟你计较。行吧，亲娘不见亲闺女，这剧情俺熟。就是没想到画本照进现实，照俺一脸灰。小娃娃，你家人呢？俺爹养不起俺，让俺来找俺娘，但俺娘不要俺。造孽呀！多吃点长身体。谢谢王叔，恁人真正。听说青梦宗主闭关了，要闭3年呢。3年？那这个月的宗门大招，他岂不是不参加了？肯定不参加呀！闭关哪能随便出来？3年。东霞城这个月15号有10年一地的宗门大招，各大宗门都去。青云宗也去不？当然去。不过东霞城离这儿500里，路上有野兽妖兽，你这小豆豆别想了。俺想去东霞城，你知道多远吗？500里路。俺知道。知道你还去？路上被野兽叼走怎么办？野兽不一定叼俺，可能怕俺叼它。路上小心，遇到危险就往人多的地方跑。中，王叔，等俺找到娘，俺请吃0米饭。你身上味儿有那吓人吗？俺饿3天了，恁还敢挡俺路，胆儿怪肥嘞！好，肉是有点柴，但好歹是肉，中比糊糊强。
可算到嘞。入城费3块下品灵石。3块，俺全部家当就3块嘞，进个城就花完，那俺进去喝西北风啊！狗洞也是城门的一种嘛。不中，不能花，花了就真成穷光蛋嘞。大师兄，你看这小娃娃真可爱。刚生的，吃吧。俺爹说要知恩图报，尤其是对好看的人。小妹妹，这是低阶妖兽肉，怎么来的？别怕，我们是天剑宗弟子，不是坏人。抓来的呀。抓的？他们看见俺就跑，俺就追，追上了就打晕，烤了吃。不过肉不好吃，太老嘞。小妹妹，你来东霞城做什么？你家大人呢？没有大人，俺爹养不起俺，叫俺来找娘。俺娘听说闭关了。可怜的孩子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俺打算参加宗门大招。宗门大招要满6岁才可以报名，你看起来才2岁、3岁。3岁，4舍5入就是6岁。除了年纪，不是还看资质和灵根吗？万一俺是天才嘞？大师兄，咱们天剑宗从来没女弟子，要不捡回去？你愿意跟我们回去吗？不要，俺要进青云宗，拜拜。大师兄，他嫌弃我们穷。他说的没错，我们确实穷。虽然他们是穷鬼，但却是好心的穷鬼。姓名、年龄、籍贯。浮皮，3岁零1个月，墨城。唉，小娃娃，宗门大招要满6岁。可是俺听说天才可以破例呀。那你得先证明自己是天才。哼。5灵根5行均衡，但每种属性都很微弱。5灵根，废柴标配啊！修炼速度是单灵根的1%，这辈子能筑基就不错了。白下了可爱的娃娃。长老，5灵根不中吗？孩子，5灵根要同时修5种属性，资源是别人的5倍，进度却是别人的1%。资源要5倍。巨佳根骨，这娃娃的根骨堪比体修天才。可惜是5灵根，术法一道基本废了。要是单灵根配这根骨，那就是绝世天才了。那就是还有救呗。 5灵根，术法一道基本废了，但根骨极佳，信性极坚，是体修好苗子。可我们青云宗助攻术法符箓丹药，不善体修。而且他才3岁，太小了，带回去谁照顾？小娃娃，你虽与青云宗无缘，但老夫知道一个去处很适合你。是哪里？天剑宗。天剑宗，那个穷的连剑囊都要拼着用的天剑宗，不能让俺进青云宗嘛，做个杂役弟子也中啊。第一，你年纪太小；第二，你灵根不合适；第三，你连报名费都没有。俺不用有出息，俺就想见南门宗主。你一个杂役弟子，这辈子都未必能见到宗主。见不到娘，俺是不是就得回魔界，继续吃糊糊，还是跟俺哥去挖矿？不中不中，不中不中，挖矿太吓人嘞！免学费，包吃常住，真的免学费，真的包吃庄住。小妹妹是你啊！青云宗不要俺，能不能要俺不？当然能要，来来来，测一下。5灵根啊！根骨技佳，根骨技佳，大师兄，他是体修好苗子。剑修很苦，每天要练剑，打坐淬体。俺愿意，只要包吃包住。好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天剑宗的小师妹。我们有小师妹了，天剑宗100年来第一个女弟子。三师兄慢点，俺脑瓜子要飞出去嘞！虽然没找到娘，
但至少俺有地方包吃包住了。既然招到弟子了，我们回吧。想必也不会有人了。这么草率的吗？小师妹，咱们天剑宗讲究缘分，不强求。缘分到了，那就回家。走，回家。小师妹，坐稳了。走。这是俺第一次御剑飞行，俺爹也会飞，但他说御剑太麻烦，还得买剑。俺哥也会，但他一般骑矿车。大师兄御剑怪得劲嘞。小师妹，醒醒，我们到了。到家啦。这就是咱宗门？对，是不是很有剑修风骨？俺们平时住哪儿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洞府，你的还没挖，等会儿师兄们帮你挖一个。洞府还能现挖？当然。小师妹喜欢朝南的还是朝北的？要带阳台吗？洞府还能带阳台？能啊，我那个就带小平台，早上练剑，晚上看星星，就是下雨会积水，得自己舀出去。那吃饭嘞，在哪儿吃？露天吃啊，天气好就山顶看云海赏明月，下雨就在洞里听雨声，勿见道。那洗澡嘞？后山有灵泉，随便洗。冬天有点冷，不过小师妹你还没修为，师兄们会帮你烧热水。那茅房嘞？我们都是修士，一个净尘诀就解决了。那就后山找地方解决，记得挖坑埋了，不然招苍蝇。俺觉得这不是修仙，这是野外求生。对了，宗主来，俺要去拜见不？宗主在外云游，啥时候回来？50年前走的，说100年后回。啊，那现在还剩50年。那长老们嘞？都在外打灵宫。打灵宫？大长老在御灵宗当饲养员，包吃包住，还能偷偷带点灵兽蛋回来。二长老在青云宗当丹房火攻，偷学炼丹，等学成回来，咱们就有炼丹房了。三长老在禅宗当扫地僧，据说还发僧袍，攒的僧袍够我们穿10年。三长老，真是咱宗宗救世主嘞！所以咱宗门有一个宗主，3个长老，7个弟子。核心人员是？还有外门弟子吗？没有，因为养不起。明白了，不是不想收，是收不起。还有二师兄傅少，108岁，金丹后期，在外寻灵石矿，3年没回来了。3年没回来，你们不担心？担心啊，每个月都传信问他找到矿了吗？他每次都回快了快了。上个月问他需不需要寄赶粮，他回不用，我在吃土管饱。俺以为俺从魔界出来是奔好日子来的，没想到是从穷窝跳进另一个穷窝嘞。这是主峰，宗主洞府就在山顶。宗主洞府门口那个是鸟窝？对，宗主50年没回，洞府被一群灵鸟占了。为啥不赶走？空着也是空着，灵鸟住进去还能捡蛋，一颗灵鸟蛋能卖100块下品灵石。宗主说了，资源要合理利用，鸟占洞府下蛋补偿，合情合理。有道理。修仙界有5大宗，你要记住。哪5宗？第一，天剑宗，论实力，修仙界第1，但财力也是第1，倒数。看出来了。第二，青云宗，财力第1，真厉害嘞。第3，御灵宗，培育灵宠，实力和财力都第3。第4，禅宗，佛修净土，只渡有缘人。元宝的元？对，香火钱的元。第5，神女宗，全宗都是女人，财力不清楚，但肯定不穷。天剑宗能打，但是没钱。青云宗会赚钱，御灵宗会养宠，禅宗念经看钱，神女宗全是女人。总结的很接地气。我们去给小师妹选个洞府吧。这里风景好，能看日出，地势也平，下雨不会积水太严重。旁边有棵树，夏天能遮阴，离灵泉也近，洗澡方便。就这里。
你们考虑的还挺周到嘞。原来剑修不光会打架，还会装修嘞。剑修一剑在手，万事不愁。这里放东西，这里摆花。虽然我们现在没有花，但可以先留着。下雨天水就能流出去，不会积在平台上。我以前用的，你先用。回头给你弄张木床，新做的，棉花是后山采的野生棉，可能有点硬，但保暖。这是俺离开魔界后第一次有人这么对俺好，谢谢师兄们。谢什么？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中，俺以后就住这儿了。小师妹，这就是咱们天剑宗食堂。食堂在哪儿嘞？这儿啊，天地为顶，山石为桌，多有意境。哦，露天食堂。俺明白了，天人合一就是没房顶。师兄们不辟谷吗？辟谷丹难吃，我做的饭又太好吃，舍不得不吃。对，延川做菜很好吃，所以我们都舍不得辟谷。特别是红烧肉，我能送3个馒头。红烧肉，锅也能补吗？能啊，我用炼器手法补的，比原来还结实。天宗真厉害，连穷都穷得很有技术含量。开饭开饭！真硬嘞，比俺爹的心还硬。馒头放久了有点硬，小师妹你泡汤吃。好吃，比俺爹煮的糊糊好吃10000倍，比俺路上烤的妖兽肉好吃1000倍。小师妹，你慢点吃，别噎着。没事，俺饿。小师妹，够吃吗？不够我再去做。够吃了，这是俺这段日子吃的最饱的一顿。以后每天都能吃饱。不对呀，咱宗门为啥这么穷嘞？三师兄，四师兄，怎么了，小师妹？做噩梦了？不是，俺就是想问，咱天剑宗为啥这么穷？很久很久以前，九道三长老头发还在，九道大长老还没开始撸行兽，九道我们都没出生。说重点。总之，很久以前，天宗宗富过。多富！最鼎盛的时候，9座主峰，18座侧峰，弟子3000，长老上百。那时候天剑宗弟子穿云锦法衣，御极品飞剑，吃灵米，用上品灵石修炼。据说连扫地杂役1个月都能领100块中品灵石。那咋变成现在这样了？因为我们的祖师爷是个剑痴。祖师爷觉得剑修就该专心练剑，其他都是旁门左道，所以他下令不设炼丹房，不设炼器室，不设福禄堂。起初还好，宗门有积蓄，弟子专心练剑，确实强。天骄榜前10，我们宗门能占5个。但后来积蓄花完了。不会炼丹，丹药得买；不会炼器，法宝得买；不会画符，符箓得买。剑修又最费钱，剑咋费钱？剑要保养、升级、修复，一把好剑贵的能抵一座城。那为啥不学点别的？炼丹、炼器、画符，一边练剑一边搞副业，不中吗？丹炉买不起，药材更贵。炼器要的天材地宝比药材还贵，主要是有那闲钱和时间，还不如练剑。对，上次宗门大比，我一剑就把玉灵宗弟子挑下台了。青云宗弟子扔了一沓符箓，我直接一剑劈开，他当场认输。禅宗师兄说我剑意太锐，他念经都压不住。剑修之道在于纯粹。天亮了。哇，画好看嘞！小师妹早，睡得好吗？洞府里没有老鼠吧？没有，就是床有点硬。
硬点好，对脊椎好。真的吗？哼，假的。他昨天还让我给他捶腰。闭嘴！大师兄是啥灵根？俺咋看不出来嘞？大师兄是白灵根，也叫天灵根。除了金木水火土，还有天灵根？10万中无一，能多修，修炼速度还是普通灵根的2倍。哇，那有没有黑灵根？有，也叫暗灵根，一般魔族天才才会出。那暗灵根很厉害吗？很厉害，和白灵根一样稀有。但修仙界对暗灵根有偏见，觉得那是魔族灵根，所以暗灵根修士一般会隐藏属性。哦，懂了，俺得藏好魔族血脉，不然可能会被当成魔族奸细抓起来。今天先熟悉宗门，明天开始教你炼体。这是引气入体秘籍，你先看看，能学会最好，学不会也没关系，过几年再慢慢引导。过几年？杂灵根的身体像筛子，很难引气入体成功，所以先练体和练剑，等有基础了再慢慢学。你根骨虽然极佳，但武灵根太杂，要有心理准备。不能引气入体也没事儿，以后当体修，一拳打爆一座山。引气入体很难吗？我示范一遍。这就是引气入体，吸收天地灵气，化为己用。哦。你引气入体了，而且凝出了5星灵气。可小师妹看起来一点灵力都没有。杂灵根又没系统修炼，存不住灵气也正常。所以这就是引气入体。你不知道？不知道，俺爹没教过俺修炼。他说俺是天才，他教不了，让俺自己悟。你们还记得那个传说吗？你是说混沌灵根？五行驳杂不是废，是混沌未开。古籍记载，混沌灵根出现时，五行皆显，驳杂无章，待金丹结营，五行归一，可吞噬天地灵气，无视属性克制。所谓杂，只是天道为了保护混沌本源设下的表象。那可是万年难遇的极品灵根。那么别这样看，俺有点慌。吸收灵气的速度是普通修炼者的10倍。完了，咋了？混沌灵根很花钱，不是几个馒头养得起的。对啊，小师妹引气入体后需要固本培元，普通培元丹1颗100中品灵石，她这种修炼速度，1个月要多少灵石养？小师妹炼气期养育成本：培元丹100中品灵石，低级聚灵阵100中品灵石，药浴每次100下品石，灵果每月50中品灵石，日常灵气补充，咱们养不起。原来俺爹说教不了俺，不是不想教，是教不起。那是不是太费钱了？天才该养，钱的事，师兄们想办法。与会人员全体在宗弟子，会议主持沈清言。会议议题：钱从哪儿来？听着怪正式嘞。小师妹是混沌灵根这件事，必须保密。我同意，这要让外面宗门知道了，可不得抢破头。更怕有人不想此等天才出在天剑宗，暗中下黑手。所以我们要低调，低调，再低调。从今天起，在外人面前，你只是普通武灵根。明白，俺就是普通小废材。不是废材，是伪装成废材的天才。对内，尽量节约资源。培元丹买不起怎么办？要不先断体？对，断体也能固元，虽然慢，但不花钱。体修入门，成本为0，就这么办。所以俺是因为天赋太贵，才先练不要钱的。小师妹，先用这个。今天练啥嘞？扎马步。坚持住，剑修第一步就是稳。根基不牢，地动山摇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刺，再刺1000遍。大师兄，你小时候也这么练吗？练了多少年？110年。你刚出生就内卷？ 1岁攥着木根就开始刺。
啥？断体药玉，方子是大长老从玉灵宗顺手抄来的，本来是给灵兽强筋助骨用的，不过炼气休日也有效，便宜好用。这东西真能泡人？理论上可以。药玉成本100下品灵石，库存余额5000。重吧？为了省钱，安忍。小师妹第一次泡药浴吧？习惯就好。这就是通往天才的路吗？这味儿，天才来了都得吐。混沌灵根的修炼速度果然恐怖！3天炼气中期，这速度，大师兄当年也做不到吧？我当年用了3个月，这就是天才和天道玉女的差距吧？灵气消耗也恐怖，再修下去就得布聚灵阵了。哦，从今天起，每天只能修炼2个时辰，剩下时间巩固修为、断体、炼剑。天才的烦恼竟然是不能修炼太快。师兄们对俺真的很好，俺越来越喜欢这里了。挥剑有力道了，马步扎得稳了，能坚持半时辰了。学字也快，已经会写天章宗3个字了。身体强度提升很快，药玉可以升级了。下次试试加蝎子尾巴。能不吗？能，那就换蜈蚣腿。还是蝎子尾巴吧。刘师兄，这里写啥嘞？没什么。俺是不是有点费钱？没有，是我们宗门本来就不富裕。培元丹1颗，还有100中品灵石。大师兄，能发财啦！接了护送任务，这是定金。啥任务？大师兄接了个大单，护送玉灵宗几个天骄进幻兽名誉秘境抓灵兽。危险吗？危险程度3星，非元婴以上不敢轻易进去。那为啥要雇大师兄？低阶弟子想进秘境，要么组队，要么雇护卫。玉灵宗弟子家里有矿，雇护卫眼睛都不眨。有钱宗门真好。小师妹有想要的吗？灵兽？俺不要灵兽，俺只要大师兄平安回来。好。大师兄，记得砍价，护送费至少500中品灵石，不能少。看到灵草灵药就采，不要白不要。遇到危险先跑，钱可以不要，命必须保住。还有，注意安全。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听3、4、5、6师兄的话，好好修炼，不要乱跑。这是咱昨天给俺买的，俺没舍得吃完，大师兄路上吃。别担心，大师兄很强的。元婴期在修仙界基本能横着走。好吧，那我们现在干啥？修炼。100中品灵石1颗，俺得慢点吃，显得尊重他。就2个时辰，多1刻钟都不行。知道嘞。慢慢来，基础最重要。千万别一激动又吸空一片灵气。我会计时，也会记账。六师兄，能记账的眼神有点吓人。咦，好像突破了。啊！小师妹，你这修炼速度是不是太快了点儿？炼气中期到后期，普通人至少3年，我用了1年半，大师兄用了半年，小师妹才用了1天，我用了2年。那俺是不是很厉害？厉害是厉害，但问题来了，你的灵气消耗速度是普通炼气期10倍。这次聚灵阵
价值100中品灵石。你突破一次，100灵石没了，而且周围灵气也稀薄了，至少要1个月才能恢复。俺是不是太费灵气了？不怪你，是我们太穷。对，要是有钱，能用灵石给你堆到元婴。师妹天赋好是好事，不能浪费。不就是灵石吗？我们想办法。六师兄，恁这话说得很有骨气，就是手不太争气。现在库存归零，药浴还得泡，饭也得吃。聚灵阵暂时买不起了。要不俺少修炼点儿。补充，天赋不能浪费。饭可以少吃点儿，修炼不能停。四师兄，饭也不能少吃。那就都不能少。看来我们也得想办法赚钱了。开源节油，现在节油已经没什么可节了，只能开源。为了小师妹赚钱，俺以后会把这些灵石都赚回来嘞。不用你现在赚，你现在负责长大，师兄们负责想办法。这些真能卖出去吗？不知道，试试呗。万一有人眼神不好呢？万一呢？中吧，反正都破产了，也没啥可失去嘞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天剑宗特产。咱们有特产吗？现在有了。六师兄，备注可以不用写这么实在，账本要真实。这皮质太好了，多少一块，我有2块来的。那是啥？幽冥玄铁，铸剑利器的极品材料，产在魔界，很难搞到。1中品等于100下品，所以1小块幽冥玄铁等于1万下品灵石。是这个吗？这是幽冥玄铁，还是高纯度？这光泽，这质感，小师妹，你哪来的？俺老家附近很多，捡的。小师妹，你老家在哪儿？很远的地方。具体呢？俺爹不让说。卖1块，另1块给师兄们升级剑。给我们铸剑？师妹，这太贵重了，还是换灵石给你修炼用吧。对，我们不能要。师兄们的剑需要升级，师兄们变强了，就能接更厉害的任务，赚更多灵石，给俺买更多配元丹。师妹，你才3岁，咋就这么懂事？师兄们一定会保护好你。师妹小心，价值无项。六师兄，这个不能拿去卖。幽冥玄铁，正宗魔界特产，仅此1块，先到先得。真是幽冥玄铁，纯度好高。哟，这不是天剑宗的穷鬼们吗？赵谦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们这些穷鬼，今天又卖什么破烂？这妖兽肉颜色都不对，这铁矿杂质多得离谱，这灵草喂灵兽都嫌寒酸。幽冥玄铁，该不会是染色的普通铁矿吧？赵有钱，想打架直说。说不过就想动手，我可不和穷鬼打架。哟，还带了个小娃娃，这么小就出来讨生活，真可怜。要不要来我们青云宗？我们宗门有钱，顿顿有肉吃。怎么，哑巴了？你叫啥名字呀？赵九钱，青云宗内门弟子。哦，那能很有钱吗？当然，我家有灵矿。哇，好厉害！难怪有钱师兄长得这么精神，衣服也好看，一看就是有钱人。那当然。那有钱师兄一定是那种买东西从来不问价格的人吧？俺爹说，真正的大人物都是这样的。那当然。
有钱师兄，要不要看看我们的幽冥玄铁？看看也不是不行。有钱师兄，这可是魔界特产，铸剑的极品材料。俺看师兄气质非凡，一定是用剑的高手吧？真是幽冥玄铁，如假包换。有钱师兄要是买回去铸剑，肯定能成为修仙界第一剑修。小师妹，吹过头了。而且这矿石还有美容养颜的功效。能看俺师兄们用了幽冥玄铁铸的剑，一个个长得多好看。我们长得好看，跟剑有关系吗？这块玄铁纯度可高了，俺觉得只有像有钱师兄这样有眼光的人，才配得上这么好的东西。真的？当然，能要是买了，别人都会说，看，有钱师兄就是有眼光，一眼就看出这是好东西。多少钱？500中品灵石。小师妹你这也太……隔壁才卖150，可是隔壁纯度没这个高呀。我们这块一看就是矿脉核心出产的极品。有钱师兄能这么有钱，不会连500都出不起吧？谁说我出不起？老子家里有矿，买了。这些妖兽肉、铁矿、灵草，我也全要了。多少钱？50下品灵石。100，不用找了，就当赏你们的。看到没？这就是格局，有钱人的格局。赵师兄大气，赵师兄必成剑道第一人。卖了，他是不是傻？被坑了还这么高兴？他那是为了面子。我要有钱，我施舍你们。这种人就是欠坑。小师妹，你咋知道他会买？他自己说了呀，他很有钱。他说有钱你就信？不是俺信，是他要俺相信。对了，青云宗的人为啥会出现在咱们地盘？咱们宗门地处各宗门中枢，过路的人都会在这里歇脚交易，而且天剑宗有护宗大阵，比野外安全。主要是我们这里不要过路费。为啥不收？唉，收过路费需要人手，我们人手不够。而且收钱可能会打架，打架可能会受伤，受伤需要医药费。懂了，穷，所以连过路费都不敢收。这个便宜，买；这个也便宜，买。小师妹要认字，买；小师妹要穿新衣服，买。给俺买的？不然呢？难道给三师兄穿？我也不是不能穿，就是不太合适。想什么呢？想大师兄。大师兄很强的，不用担心。今天赚了500中品加100下品，不中，俺得做点啥。魔界特产好像不止幽冥玄铁嘞。师兄们为了俺都快穷疯了，俺也得想想办法嘞。俺爹说遇到危险可以催动令牌，现在穷也算危险吧？参见公主殿下。你谁？属下是明君安排在修仙界的暗卫，负责保护小公主安全。俺爹安排的，俺咋不知道？魔君说，等您需要的时候，自然会出现。俺爹这个文盲居然还有这种安排，俺以为他只会哭穷嘞。你叫啥？属下没有名字，代号影七。影七，帮俺办2件事。小公主请吩咐。第一，跟俺爹带个话，俺没找到俺娘，但俺过得挺好，让他别担心。是。第二，让俺哥给俺寄一点幽冥玄铁矿。幽冥玄铁矿？对，
俺发现这玩意儿在修仙界挺值钱，准备拿来换灵石，补贴家用。小公主，其实幽冥玄铁在修仙界值钱，是少主操作的。啥意思？少主说魔界太穷，要搞出口创进，可幽冥玄铁在魔界太多，卖不上价，所以少主控制产量，每个月只放1点到修仙界黑市，炒高价格，再慢慢卖。少主说，这叫饥饿营销，是在凡界学的。好家伙，俺那个挖矿的哥居然还是个商业奇才。小公主需要的话，这里有几吨，您先拿去用，不够的话，属下再回魔界取。几吨？是。够了，真够嘞！属下告退。这么多矿，咋给师兄们解释嘞？1斤幽冥玄铁，1颗中品灵石，1吨2000斤，5吨就是1万斤，1万中品就是100上品，发财啦！可俺咋说嘞？说俺在后山捡的，不行，后山都快被师兄们挖秃了。说俺梦游挖的，师兄们又不是傻子。还有，俺哥把价炒那么高，俺要是一下子卖出去，会不会扰乱市场？俺哥会不会破产？小师妹，快醒醒！好消息！咋了？小师妹，你没睡好？做噩梦了。啥噩梦？梦见咱们穷的连馒头都吃不起，只能吃土。那个，不会了，小师妹，我们发财了！二师兄回信了。二师兄，就是那个找了3年矿的富少。对，他在魔界交界处发现幽冥玄铁矿，还寄来了很多矿石，足3000斤，纯度很高，可以卖30上品灵石。你没听错，是上品。俺昨晚才拿到5吨，二师兄一早就寄来3000斤，这也太巧了吧！二师兄叫富少，俺哥叫符彦，一个剑修，一个魔族，肯定是巧合。有了这些幽冥玄铁，可以给小师妹买好多培元丹，妖月也能升级，还能给剑拆幽冥玄铁。小师妹练到筑基了。算了，俺那几吨矿没必要拿出来了，也说不清，总不能说俺昨晚召唤魔族，魔族暗位给了俺几吨吧？这几吨矿就留着当备用金吧，万一以后又破产了呢？咱这是分赃吗？不是，是分配。我是木灵根，用不了太多。小师妹昨天给的那小块已经够升级剑的韧性了，我不拿了。我是火灵根，这玩意儿加进剑里能提升硬度。我拿5斤，5斤够吗？要不拿10斤？够了，省着点儿。土灵根也能用，不过我不贪心，就拿3斤。我是水灵根，用不上。小师妹昨天给的够我升剑了，我也不拿。人们不给自己多留点吗？我们的剑暂时够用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小师妹修炼。你强大了，我们宗门就强大了。谢谢师兄们。谢啥？一家人。小师妹，看，还有这个。这就是上品灵石，怪漂亮嘞！这些应该够你用到筑基了。俺拿20颗吧。小师妹，你不用省。不是剩下的，给师兄们分。师兄们为了给俺赚资源，连剑都舍不得升级，这些灵石能们也得用。小师妹，你这孩子，风好大，沙子进眼睛了。记录一下，小师妹孝心再次升级。这次俺一定好好修炼，不浪费。30颗上品，用完了。
刚发财就破产，不到3天。换成下品是30万，够普通修士修炼10年。俺是不是又败家了？不怪你，是修炼需要。下次再让二师兄寄矿回来。筑基就用了30颗上品，那金丹呢？元婴呢？不中，不能想，越想越吓人。参会人员全体在宗弟子，共4人，加一个3岁筑基期小师妹。会议主持苏宁。会议议题：如何持续搞到灵石？靠卖矿不是长久之计。二师兄的矿脉再大，也有挖完的一天。小师妹修炼太快，消耗太大，得想个稳定收入。常见赚钱方式有炼丹、炼器、画符、布阵。那咱选哪个？炼丹要丹炉，买不起；炼器要炉子和天才地宝，也买不起；画符要符纸和符笔，更买不起。布阵呢？基础阵法可以不用材料，但要阵法知识。这个好。阵法书一本至少10中品灵石。所以还是没钱。还是没钱。还有个行业不需要本钱，劫富济贫。什么？就是打劫！目标我都想好了，照有钱。犯法的。要是能合法抢劫就好了。这几天先练体吧。刚筑基，要巩固修为。练体不用钱，其他等大师兄回来再说。俺这备用金看来得藏稳点，不到关键时候不能动。稳住，刚进基，根基要打牢。俺知道嘞。这味儿咋那熟悉嘞？有点像魔界矿洞深处积了很多年的蝙蝠粪。是大长老。大长老，您回来了。大长老一路辛苦。大长老，您掉粪坑了。什么粪坑？这是灵兽的精华。玉灵宗那些灵兽吃的都是灵草灵果，拉出来的都带灵气。大长老，您偷灵兽屎？什么偷？这叫资源再利用。大长老说的怪有道理嘞。小平儿，大长老好。混沌灵根，真是混沌灵根！我天宗宗要发达了。见面礼，能当化神期一击。谢谢大长老。灵宠毛给小皮儿织毛衣，圣兽粮用来引妖兽，多打妖兽多卖钱。灵草从灵兽嘴里顺的，处理干净，等老二回来炼丹。灵石，老夫攒的公寸拿去养师妹。小皮儿，好好修炼，混沌灵根的事，千万保密。中，俺记住了。玉灵宗那边还有活，老夫得赶紧回去，不然工钱要被扣了。大长老也不容易。等俺变强了，一定要让师兄们过上好日子。二长老，这就是在青云宗丹房当火攻的二长老，看着像刚从丹炉里逃出来。让老夫看看。青云宗那群瞎了眼的武灵根废胎，这可是混沌灵根走宝了，他们走宝了。二长老，能笑得俺有点慌。二长老，您怎么回来了？你们传讯说小师妹筑基了，老夫不得回来看看？您不是要打工吗？请了假，扣半天工钱而已，值得。见面礼，能当化神一击。丹药拿去养师妹，药材等老夫回来教你们炼丹。丹方抄的，别让青云宗知道。这个炭，伙房攒的，冬天取暖用。二长老，您连炭都攒？炭也是资源。二长老，恁不是在青云宗当火工吗？咋攒这么多东西？火工怎么了？火工也是技术活，烧火烧得好，丹房长老见了我都客客气气的。那这些药材丹方，顺手顺点，不过分吧？二长老，
您这不是偷吗？顺手，顺手什么偷？这叫资源再分配。青云宗那么富，分我们一点怎么了？俺发现咱天剑宗连偷东西都能说得怪有文化。二长老，青云宗宗主出关了吗？青梦那丫头，没有，还在闭关呢。您为什么叫她丫头？我们剑宗和青云宗老一辈交情不错，青梦小时候经常跟她师父来剑宗串门。那丫头是个天才，还偷学了不少咱们剑宗剑法。小时候才这么高，整天跟在我后面喊静元哥哥教我剑法。修仙界，年龄果然是最不值钱的东西。你问他干嘛？好奇，听说她是修仙界第一美人。好好修炼，以后有机会见的。小平儿，好好练。青云宗那边有消息，老夫会传讯回来。中，二长老慢走。俺娘也学过天剑宗剑法，那俺现在算不算继承母业嘞？三长老，这是和尚还是剑修嘞？让老夫看看。果然是混沌灵根，我天剑宗要崛起了！见面礼，遇到危险会自动防御，能挡化神期一击，里面还封了一道静心咒，助你修行稳定。谢谢三长老。僧袍拿去改改，你们都有份儿。木鱼、檀香、风琴、开光符箓拿去换钱。灵茶，佛禅宗后山种的静心形神，工钱老夫攒的拿去养师妹。三长老，能在佛尘宗扫地辛苦吗？不辛苦，扫地能静心，扫着扫着就把自己扫明白了。照顾好小师妹。混沌灵脉100万年难遇，这是天剑宗的福气，保密，低调，别让外人知道。是。老夫还得回去扫地，晚了要扣工钱。三长老慢走。这些东西都能挡化神一击，化神期很厉害吗？小师妹坐好，这个得从头说。炼气筑基、金丹、元婴、化神、炼虚、合体、大成、渡劫、飞升，越往后越难。1万个炼气里能出1个金丹就不错，1万个金丹里能出1个元婴就不错。化神期已经是能当宗主的人物，但我们天剑宗3位长老都是化神。更厉害的是，宗主是合体期，5大宗里修为最高的宗主。俺爹3000多岁，啥境界俺不知道，但是应该比化神高。3位长老给你的防御法器能挡化神一击，说明里面融入他们自己的修为和精血。炼制很费功夫，也很费心神，最主要是至少损耗上百年修为。俺一定会好好修炼的。我们知道。长老们给的钱和物资能撑一阵子，可对俺这个混沌灵根来说，还是杯水车薪。马步再低一点，挥剑要稳，别飘。炼体成本为0，效果稳定。六师兄，俺觉得你这个零成本是拿俺的命算的，要不咱们也去幻兽迷域吧，冒险吧。不行，太危险，里面太大，妖兽太多，小师妹才筑基，进去就是送菜。反对理由：第1危险，第2很危险，第3非常危险。可是妖兽不是很值钱吗？所谓妖兽和灵兽其实是一个东西，没被收服的叫妖兽，被契约的叫灵兽。这个俺知道，所以他们到底值多少钱？低阶妖兽相当于炼气到筑基能卖50到100中品灵石。这么多！妖兽肉能吃，血能入药，骨能令气，皮能做衣服，一身都是宝，就是不好拿。因为妖兽都有各自的天赋神通，
那中阶嘞？中阶妖兽相当于金丹修士，已经开智，还有妖丹。妖丹是好东西，能入药、利器，辅助修士进阶，一颗就能卖100上品灵石。小师妹，值钱是值钱，但也危险。低阶还好，中阶妖兽能把筑基修士一口吞了。幻兽迷穴里地形复杂，迷雾会乱人心魂。而且大师兄不在，我们不能冒险。俺知道，不能乱跑。可是，一颗中阶妖丹100上品，只要抓到1只，天剑宗能喘口气。师兄们也不用天天皱眉头了，100上品那能买多少培元丹嘞？但是中阶妖兽不好对付，修为高，智商高，会埋伏，会逃跑，还会呼朋借勇。大师兄那样的元婴期遇到，跑肯定没问题，但要抓难。更别说高阶妖兽了。高阶的有多厉害？高阶妖兽相当于元婴期修士，加上天赋神通，就算化神期长老也未必能对付。得宗主那样的大佬才能稳赢。那最厉害的就是高阶妖兽了吗？高阶之上还有圣兽，比如凤凰、白泽后代，不过大多只在传说里。俺爹说那俩是守门圣兽，活了8000年，但俺小时候骑他们背上玩，他们也就翻个白眼，跟传说俩字实在不太搭。好，那咱们先抓低阶妖兽卖。不行，太危险，还是等大师兄回来再说。大师兄不就在里面吗？咱们就去给他一个惊喜。惊吓吧！大师兄第一反应肯定是你们怎么来了，第二反应是快回去。其实妖兽很好抓的，他们看到俺就跑，俺上次就是这样抓到妖兽肉的。你身上有什么特别气息？不知道，反正他们就是跑。特别的气息，魔君的气息算吗？一般魔族血脉算吗？这个可不能说。要不外围试试？是什么事？小师妹才3岁多，而且刚筑基，境界不稳，万一出事怎么办？只在外围，小师妹筑基，加上我们几个金丹，外围应该能控住风险。三师兄，咱们就去外围，不乱逃，就打几只低阶妖兽，卖了钱就能买培元丹。宗门不穷了，大家就都能过好日子。而且大师兄在里面，真遇到危险，咱们可以跑去找他。好吧，但有条件：第一，只在外围；第二，不许乱跑；第三，遇到危险立刻撤退；第四，听师兄们的话。俺保证。俺一定不乱跑。疗伤丹、解毒丹，恢复灵力的。这个好像是青云宗长老私藏，二长老怎么顺道的？出门打妖兽，刀、剑要利。剑修出门要亮，不然对手看不起你。对手是妖兽，他也看剑亮不亮？万一他审美高级呢？这个能吃吗？灵兽能吃，人也能吃。好吃吗？没吃过。那恁咋知道能吃？说明书上写的。中，俺还是不吃了。明天去幻兽迷絮，大家记住几点。我记。第一，安全第一，小师妹的安危高于一切。第二，量力而行，打不过就跑，跑不过就喊大师兄。第三，团结一致，遇到危险不要乱跑，互相照应。第四，小师妹你记住，万一遇到危险，师兄们挡着，你跑。对，你跑，你跑得快就行。你的命最值钱。俺想说，俺也可以保护你们。这是啥？掩息丹，吃了之后，你的真实修为会被掩盖，看起来只是炼气入门。为啥要掩盖？幻兽迷于人多，一个3岁筑基，太扎眼。被人认出混沌灵根，来抢人的、下黑手的
都会有。所以，低调。俺现在就是炼器小废柴，是伪装，高级伪装小废柴。脚下是云海，头顶是天光，俺忽然有点紧张，又有点期待。到了。上品符箓，疗伤丹药。进入幻兽迷虚，门票零，预期收益未知，风险系数3星。备注：保护好小师妹。看到没？化身期以上进去，会被直接弹出来。为啥？据说是上古大能社的禁制，防止高阶修者进去屠杀低阶妖兽，也算保护生态，给低阶修士留点资源。哦，妖兽保护区。这个说法倒也准确。小师妹，跟紧我，别乱跑。师兄，是不是有东西来了？低阶妖兽，别怕，稳住。他跑了？为什么跑了？小师妹，你刚才做什么了吗？俺就站这儿啊。这只怪可爱嘞。你掐我一下，看看是不是做梦。不是梦。别追，他往钟回跑了。钟吧，那兔子挺好看嘞。我修炼100多年，第一次见这种情况。妖兽看到人应该扑上来才对，为什么会跑？小师妹身上是不是有什么特别气息？可能俺长得太可爱，他们不忍心伤害俺。小师妹，你到底是谁？俺就是俺啊。你确定只是长得可爱？可能是俺身上有俺爹的气息。你爹？俺亲爹，他是个很厉害的猎户，常年打猎，身上有野兽气息，可能遗传给俺了。算了，不管为什么，结果是好的。咱们换策略。什么策略？不移动狩猎了，定点埋伏。这里是妖兽常来喝水的地方，适合布陷阱。师兄们加油，挖深点，走！来了，成了，这只品相不错，能卖不少。它真漂亮嘞！青云宗的，这是我们抓的。原来是天剑宗的穷鬼，这明明是我们小师妹先看到的。哼，小孩子的东西也想抢？眼睛没长在屁股上的都能看出，这是专门给妖兽设的陷阱。这位仙子，这的确是我们做的陷阱，你看。这个，诸位师兄，可是海棠很喜欢这只小兽，可不可以让给海棠？可是俺也很喜欢这只小狐狸，不想让哎。你们不会要抢小孩子的东西吧？我拿糖跟你换，好不好？俺拿3颗糖换你身上的法衣，好不好？这法衣是我的师兄们的心意，我不能给你。那这只小兽也是俺师兄们为俺抓的，俺也不能给你。海棠姐姐，不能因为俺小就欺负俺呀！你个小豆芽，别不知好歹！3颗糖就想骗我们小师妹的法衣，好不要脸！穷鬼宗门收的小豆芽能有什么教养？怪不得他们敢这么凶，原来队里有个厉害的大师兄撑腰。青云宗就是这么教弟子的，抢别人东西，
还理直气壮。哼，一颗糖就想换我们的妖兽，当我们小师妹真是3岁小孩呢？俺本来就是3岁，但不是傻3岁。你们小师妹喜欢妖兽可以理解，但这只小火狐是我们抓的，强传出去，不好听吧？根据修仙界律法第237条，恶意抢夺他人捕获妖兽，轻则赔偿3倍损失，重则通报宗门，记过处分。六师兄会背律法，以后吵架必须带上他。青云宗欺负天剑总，那小娃娃才3岁吧？这也抢？以大欺小，以多欺少。走，让给他们。大师兄，为什么让给他们？明明是海棠先看到的。再见呀，下次见面记得多带几颗糖哦。三师兄，那个小女孩是谁呀？青云宗今年新收的小师妹，据说是罕见雷灵脉，小天才，宝贝的很。还有雷灵根？有，攻击力很强，1000年难遇。不过跟我们小师妹比，差远了。一群杂鱼。他们大师兄好像也是元婴期。对，不过120岁才进元婴，比我们大师兄差远了。差多远？差20年。20年，够俺哥挖好多矿，够俺爹哭好多回球，确实挺远。低阶小火狐，还小，刚断奶的样子。俺有嫩吓人吗？小火狐日常饲养成本：每日灵果3颗，灵肉2两，灵水不限量，每月约50下品灵石。成长后成本翻倍，若生病，单药另算。行了，卖了吧。不养也好，养大了还得找对象，找对象还得办婚礼，办婚礼还得请客，算了，太费钱。这边动静太大，妖兽都跑光了，换地方。这个坑再深一点，中！妖兽腿长，浅了不中。这个也能卖吗？能，有炼丹师专门收。中，瞅也有瞅的价值。 5只低阶妖兽，不错了，卖掉能换不少灵石，至少够小师妹买一批药浴材料。本次换兽米于外围收益预估，稳定向好。那咱是不是快脱贫啦？暂时还没有。哦，这机械，这力量，中阶妖兽，中阶妖兽一般不会跑到外围，谁把它引出来了？这个看着确实挺贵，也挺吓人嘞。这不是刚才抢狐狸那群吗？他们大师兄不在，怪不得被追成这样。滚远点儿！你们自己惹的祸，往我们这边带，太不厚道了吧？根据修仙界道德准则第103条，祸水东引者，天打雷劈。三师兄，他是不是越来越近了？是，所以报警。师兄，他也是妖兽吧？小师妹，现在不是算钱的时候。别过来！路又不是你们的，凭什么我们不能走？就是，这毕竟你家开的。剑宗的，你们不是很能打吗？跑这么快干嘛？能打也不给你们当挡箭牌。你们大师兄呢？让他出来扛啊！我们大师兄已经去拦住另一条了。你们还惹了2条！赤翔飞蟒，中阶巅峰妖兽，群居护崽，极度记仇，惹一条等于惹一窝。这小姑娘又闯祸了。啊，这是一窝，还是一个村嘞？那个，俺和俺师兄们只是路过，能先让俺们走吗？别白费力气了，
这蛇兽已经失去理智了。你以为你是御灵宗弟子啊？蛇兽能听你的？如今只有一个办法，我们一起合作。小师妹，你这猎蝴蝶是不是有点太厉害了？可能吧。你站住！为啥？想让俺救你们？小妹妹，你能帮我们和他说和吗？每人100上品灵石，俺可以替你们和他聊聊。什么？你这是趁火打劫！对啊，趁火打劫。你们刚才祸水东引，想让俺们当替死鬼。现在俺只是收点精神损耗费、奔走酬劳费、周旋谈判费、友情出场费，很便宜啦。可我们这么多人，每人100，那得多少？哦，那算了。师兄，咱们走吧。给你。发财了！600上品，整整600上品！六师兄，淡定。淡定不了。小师妹，没事的。你能低一点吗？哼，你为啥那么生气？你们拿了人家的东西，还回去。啊！不还俺就走了。朱赤果，火系天才地宝，难怪人家追出来。朱赤果，500年开花，500年结果，人家守了500年偷蛋，这不是偷人家孩子吗？果子还了，蛋也还了，他们你也教训过了，今天就当给俺一个面子，这事儿算了吧。下次记得多带零食哦。你咋还不走嘞？小师妹，我们也快走吧，万一他们反悔。等一下嘞。他给俺了。他给了你一颗500年一结果的猪翅果，给了你一颗。我有点晕。我也是。六师兄，这果子咋吃？直接吃，至少能提高一个小境界修为，对火系修士效果最好。小师妹，你看我干啥？好，咽下去。快护法！突破了！金丹后期。四叔叔，你保护俺那么多回，一颗果子而已。小师妹，以后谁欺负你，四叔姑第一个上，把他的脑袋拧下来当夜壶。谢谢四叔叔，但夜壶就不用了。坏了，这个秘境每10天才开一次。咱们进来3天，那就是还得待7天。要不咱们去找大师兄？不行，中围太危险。外围和中围之间隔着妖兽密集区。我们之前遇到中阶妖兽只是偶然，而且大师兄是护卫任务，我们贸然过去会影响他工作。哦。小师妹，你去哪儿？去找大师兄呀。你刚才不是点头了吗？俺点头是表示听到了，不是表示同意呀。小师妹，你确定你爹只是猎户？很厉害的猎户。这猎户怕不是猎过圣兽吧？六师兄能干啥？那边好像有只值钱的，你站远点，别把他吓跑了。六叔哥能变了。我只是在考虑宗门财政。
猪都吃灵果，这日子过得比俺都好嘞。这世界太不公平了，人不如猪，俺今天算是真懂了。大师兄，你怎么来了？俺们来找你呀！大师兄，好久不见，我们出来赚点外快，顺便来看看你。惊喜吗？遇到妖兽了吗？遇是遇到了，低阶和中阶都有，但说来话长，都记下了。大师兄有空可以慢慢看。回去再说。几位是？我的师弟师妹。原来是剑宗道友，久仰久仰。他们久仰啥？久仰我们穷。在下力不凡，玉灵宗2弟子，金丹初期。青柳柳，玉灵宗3弟子，筑基大圆满。哥哥好，姐姐好。天哪，你叫我姐姐，你好可爱！乖，你还是最可爱的。姐姐，这个也是灵兽吗？这是我的契约兽，七彩琉璃珠。七彩琉璃，可它看着是粉的呀。琉璃珠是罕见的寻宝灵兽，能感应天材地宝。虽然战斗力一般，但很可爱啊。寻宝灵兽，那它是不是能找到值钱东西？我们大师兄正在闭关冲击元婴，所以才雇沈奢哥护卫。玉灵宗弟子战力主要靠灵兽，万一遇到突发境况，有剑修压阵，稳妥些。几位剑宗道友既然来了，不如一起结队。结队？我们正在追踪一只雷翼虎，想契约它。若有几位剑宗道友帮忙，成功率会高很多。当然，不会让你们白干。抓到雷翼虎之后，我私人有重谢。包吃吗？包！灵果灵肉管够。灵果灵肉管够？这不是结队，这是送饭上门。那就叨扰了。三师兄，他们灵兽吃了那个果子多少钱一颗？少说10块下品灵石。10块一口？小粉乖，吃完再睡。人不如猪，俺今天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深刻体会到了。六师兄，俺现在努力修炼，以后能过上猪这样的日子吗？你比他能吃，成本更高。他好像不是很想被抓嘞。根据目前战况，他不仅不想，还很嫌弃。小粉上！他是不是根本没醒？睡眠质量很好，值得学习。玉灵宗收服灵兽，就是靠耗，耗到灵兽没力气，再用契约符。可雷翼虎明显还有余力。雷翼虎耐力极强，照这个打法，耗3天都耗不完。收品，走！小师妹，放手！大师兄，别急，让他去，习惯就好。他有自己的方式。虎哥，下来聊聊。你看不上他们，对吧？俺也觉得他们配不上你。一个只会喂猪，一个只会扔符，还有几个连追都不会追。虎哥，你在这秘境里待很久了吧？中位混的也不容易吧？懂了，外面看着威风，日子过得也不容易。再说，这里虽然是中游，可内围那些高阶妖兽随时会过来抢地盘。你一个中阶巅峰，打得过几个高阶？他们现在是配不上你，但他们年轻，你可以等他们成长嘛。你看那个人，虽然有点傻，但追了你这么久，说明是真的喜欢你，跟着他不会吃亏的。
我，恭喜你，虎哥选你了。多谢。咱们要是也有一只中阶妖兽，战斗力至少提升1个境界，而且多帅啊！中阶妖兽每月零售粮至少500中品，灵果零食至少100中品，医疗保健预留10上品，妖兽装备至少100上品，进阶丹至少200上品。总计养不起。不想了，不要了。思想很统一，中。小妹妹，大恩不言谢，以后有什么事尽管吩咐。不用不用，俺就是跟虎哥聊了几句。这是我珍藏多年的九青叶汁，送给你。九青叶汁，3000年份的水属性至宝，很贵，贵到我不敢写价格。三师兄，给你。给我？能刚才看到它，眼睛比看到灵石还亮，这个应该对能的木灵根有好处，给你。小师妹，这太贵重了。贵重啥？以后有好东西都给师兄们留着。小师妹分配物资记录：1000年灵芝1株，受银人苏宁。备注：我也想被送东西。六师兄能写出来了。我酸的光明正大。不是，是雷翼虎啊！怎么还追不上？可能他们跑得比较有求生欲嘞。100年份灵草12株，300年份灵果7颗，珍稀材料若干，本次收益持续上升。那是人参成精了。人参兽，千万别惊动，它跑得很快。乖。自己送的。人参兽还会害羞？人参须至少3000年份。今天这气儿吸得比修炼还勤。3000年份。五师兄，你是土灵根，给你。小师妹，留着留着，别抖掉了。小师妹分配物资记录：人参须1根，受银人慕容卓。备注：我酸了，我真的酸了。六合哥，恁这本子快腌入味了。酸味也是记录的一部分。你到底是谁？你身上是不是有什么特殊气息？为什么妖兽都怕你？可能俺长得比较凶。浮萍妹妹，你要不要考虑来我们玉灵宗？你这种天赋简直是天生御兽大师。不要。我们玉灵宗资源丰富，灵兽随便撸，待遇很好的。那以后有机会常来我们玉灵宗玩。俺有师兄了。有人在战斗，容易到不可变的瓶颈，死！小心！这动静不小。这猪睡得怪香嘞。睡眠质量10星。四手结业师，高阶妖兽，相当于元婴巅峰，加上天赋神通，化神期都能打。小粉，这次不能睡外面。虎哥说好的中阶巅峰呢？他眼神里写着那可是高阶，俺惹不起。中，懂了。这什么孽缘，阴魂不散！唉，这麻烦一次比一次大，建议准备跑路。他们怎么又被追？而且这次是高阶。小妹妹，快跟他谈谈！这个眼神俺见过，上次他偷蛇蛋就是这个眼神。你们又偷人家东西啦？不是偷，那就是抢。还是又想契约人家？我们小师妹想契约他。高阶妖兽，你们疯了吗？我们玉灵宗长老都不敢惹，一个练气期小娃娃敢打他主意，
你们这是修炼把脑子练傻了吧？退后！大师兄，你撑不住了！退后！他看见小师妹了。根据过往经验，可能有2种结果。哪2种？跑，或者弹。小妹妹，多少钱？你开价。1000，上拼。好。刘师兄，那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这辈子第一次摸到这么多灵石，有点晕，有点丢人，但丢得很真实。高阶妖兽，相当于元婴巅峰，加上天赋神通，化神期都能打。俺是魔君的女儿没错，可她会不会怕俺也不知道。别去，大师兄，让他去。没事的。